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Later。你在桥是爱情如烈火，你在笑疯狂的是我，爱如火会温暖。什么情况？妈妈来吃饭。好吃吗？好吃，吃了啊！来，打开追剧模式，快来体验一下吧！以后你在家就可以实现按摩自由啦。你们仨到底想干嘛？有一个硬核姐姐是种什么体验？你给我扶起来！不是我扶。姐姐妙呀，姐姐好，姐姐把我当个宝贝贝。回屋睡觉。哎，小可，回屋睡觉。回屋睡觉。小可。哎呦。最近天气有点潮，应该是滋生螨虫了。这样可以了，赶紧睡觉吧。来，爸抱着睡。Later。这叫一个滴滴滴的滴滴豆豆。
爸爸不要脸，带娃日常。从比起包开始，没朋友的日子也没什么意思。蟹堡王餐厅是我工作的地址，我做的蟹黄堡，你们想不想吃？我在海底的房子确实它长得很像菠萝。我和宠物小窝两个一直住在一起生活。我的工作在蟹堡房。哎，干啥呀你啊？媳妇，你别生气了，我给你个惊喜吧。抽出来了！那要说你能。说什么无奈，说什么安排，命运让自己来主宰。你说幸福很简单的事情闯就闯。快给我上来啊！你给我上来啊！牛逼！Lay down. 当你的孩子被爸爸带，妈妈来了，这都是什么东西？别装了，赶紧起来吧！你看你都咳嗽了，别在床上打闹，背心枕芯里边的灰尘全都拍出来了。你太夸张了，你看你把孩子们吓的。哎，你还不信？来，打开看看，看里边这都是什么。Lay down. 都几点了还不赶紧睡觉？赶紧躺上睡觉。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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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咚，爱秋就少一阵红，来没了皮雾中，花果加油，火锅边火锅晚餐在心中。现在是早上6点，我带娃的境界达到巅峰，因为我起得比娃还早。今天是老婆上班，我在家带娃的第32天，真羡慕老婆有我这样的老公。今天的运动项目是广场舞，小可的社交牛逼症让我有点不知所措。晚上10点，妈妈卡着点回来了，也到了孩子们的睡觉时间。孩子们终于睡了，妈妈来了。小可，你爱爸爸吗？你爱爸爸还是爱妈妈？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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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咚，爱秋就少一阵红， Lay down. 来没了皮雾中，花果加油，火锅边数，火锅晚餐在心中。你爱不爱？你爱不爱我？
我问过你要不要，你要不要我？当你的孩子被爸爸带。报警！报警！有人。